尔 9YG-1240 圆捆机，圆捆机中的翘楚。它采用派尔自主开发的重型变速箱，搭配冷弯 C 型一体牵引梁，出口品牌的高强度链条，42各目链轮，配套双列内条新轴承及矩形管框架式焊接的重型机架结构，提高了整机强度，保证了槽捆密度，延长了使用寿命。支撑模块与功能模块分离的减时器，高效又稳定。同时搭配双螺旋强制位入和可更换齿间，让位入效率更高，寿命更长，维护成本更低。压缩式的开关采用双向作用油缸和转套封闭式荷叶，运行稳定，有效提高开关仓速度，进而提高作业效率。派尔独立开发的滚筒能适应小麦、玉米、水稻、牧草、甘蔗等多种作物复杂条件下的打捆工作。针对目前小麦秸秆中午作业困难问题，派尔早已完美解决。派尔自主研发的远程智能系统，通过下载手机 APP 便可实现作业轨迹、作业状态、作业数量等多种数据采集。整机搭载电脑控制系统，可对作业数量进行精准记录，同时可实现手动打捆与自动打捆功能的自由切换。派尔 9YG-1240 打捆机集重型、高效、全时、智能于一身，为您的打捆作业保驾护航。